ND 这台设备呢，是我买过的所有框架中它的性能是最好的。然后我之前最多使用的就是把它说成小钢炮系统，主要用它来下载电影、电视剧，然后共享到其他设备上面来播放，就等于说主要把它当成一个视频仓库吧。但是最近呢，我觉得我没有必要用这个小钢炮了，因为它很多性能都浪费了。在这上面呢，我想折腾装一下其他的会比较麻烦。而如果刷成这个 RBN 呢，我可以折腾更多的东西，所以呢，我就想把这台设备更好的利用它所有的性能，把它打造成一台最具性价比的服务器。那么我平时使用它就是主要靠一个2.5寸的硬盘而已。那么接下来我就要把它刷成RBN 系统，然后搭配一个硬盘来实现很多功能。那么先说明一下，跟着下面的教程做完之后呢，你可以用这台设备来做到什么样的功能？那么首先就是下载及文件共享的功能，那肯定是有的，跟其他的框架都是一样的，这是最基本的功能，那肯定是有的。然后呢，还可以做到什么呢？你可以在这上面搭建网站、搭建博客以及搭建网盘，这些都是可以做到的。之后呢，你也可以用它来同步文件，做一个同步的服务器。然后刷好这个系统之后呢，它里面自带有 Python，你也可以在这里面呢跑一些 Python 的脚本，比如说我之前说的那个贴吧自动签到的脚本也是可以在这里面运行的。那么暂时的就想到这些了，之后有想到其他的话，我会更新在博客里面呢，我博客的文章已经写好了，待会链接呢就放在视频的下方。首先需要准备固件的镜像。这里可以到网上可以下载，我这里会放出它的下载链接的，是一个百度网盘的链接。之后呢，下面这里有一个镜像写入工具，也在这个网盘里面的，我也放在我的网盘这里。这里先将里面的 ING 文件呢解压出来，解压出来后缀要看后缀，然后呢把这个镜像写入到 U 盘里面去，等它写完就可以把这个软件给关了。现在我们进入 U 盘，里面有个 DTB 文件夹，我们进入里面可以找到一个斐讯 NE 的这个文件 DTB，这个是系统自身带的 DTB，我们不要用它，所以我改了个名字。我们要用这个修改过的 DTB，因为用这个的话，它的负载会比较低。我们把它复制粘贴进来，然后复制它的名字。之后呢，我返回上一层的文件夹，在这下面呢修改这个 .ini 文件，我们将这里的 DTB 名字呢改成我们斐讯 NE 的，改好之后就可以保存了。然后我们 U 盘部分就做好了，之后可以弹出这个 U 盘了。现在我们将 U 盘呢插入到 NE 上面去，我这里呢用了一个 Hub，插好之后我们开通电源。然后等待这个显示器上显示东西，如果正常的话，过一会儿它就会开始显示这个代码的滚动了。我们等一下，如果刚才那个 ini 文件你没有修改的话，这里会卡住的，进不了的，所以你要注意一下。这里过一会儿开机成功之后，它会让你输入用户名。我们在这里呢接入一个键盘之后才可以输入，在这里输入 root。之后输入密码1234，之后我们就登录了这个系统了。但是呢，第一次登录它会要求我们必须修改这个密码，密码需要8位数的，所以你自己改一个其他的密码就好了。改好密码之后呢，它会要求你创建一个新的用户，但是呢，我们可以不用创建的，我们按 Ctrl 加 C 就可以退出，然后再来登录一下就可以了。那么现在我又用这个 root 用户呢登录进来了，可以看到现在的负载呢是比较低的，一般情况下都是保持在零点几的，而如果你不替换的话，用它原生的那个，那它的负载就会比较高了。像我这里的话，基本都是在2点多或者3点多的。现在呢，我想要让它这台机器连接我家的 WiFi，所以我在这下面输入 RBN 点 config，出现这一行，摁一下回车。然后就弹出这样的界面了。我们选择这里有个 network，然后选下面这个连接 WiFi，
那这里呢就会搜索你这里有哪些 WiFi 信号，然后我们选择你家里的那个输入密码就可以连接了。然后按一下方向键的右键，来到右边，再按一下下就可以按退出了。那么现在我们的 WiFi 就连接好了，已经出现了一个 IP。有了这个 IP，我们就不需要在这里操作了，我们可以用电脑呢远程来连接这台设备了。现在我已经用电脑连接了这台设备，然后我们修改一下它的软件源，在这里呢输入 D 大写的 G 就可以把所有内容呢删除了。然后我们按一下 I 键就进入输入模式，把所有的源呢复制一下，然后到终端里面张贴就可以了。下面的 RBN 源呢也是一样的道理，就不演示了，自己跳过了。之后我们刷新一下软件包列表。刷新好之后，我们就可以从国内的网站这里下载应用到我们的机器里面了。这里我装了一个 JSH 来试一下可不可以装成功，那这里是可以的。然后我配置这个 JSH 呢，有写了文章，你们有兴趣去看文章，跟着安装就可以了。那么接下来要装的就是这个 Dock 了，我个人是看这篇文章跟着装的。那这里呢就两行命令而已了，把这里的两行命令呢复制到机器里面执行一下就好了。这里其实 Dock 也是可以通过这个 RBN-config 那里安装的，但是用这个的话可以用阿里云的镜像安装，会比较快一点。虽然会比较快，但是也是要等很久的，所以这里要耐心的等待。我这里装这个 Dock 呢，用的时间大概是7分钟吧。那么接下来运行一个 Dock Hello World 的镜像，看一下怎么样。这里呢要等它拉取镜像下来，然后创建容器。这里可以拉取下来，但是速度非常的慢，所以呢，我们也要修改一下这个 Dock 源，改为国内的源，这样我们才可以拉取得快一点。然后我们重启一下 Dock 这个 Dock 源呢，才修改完成。之后我们输入 Dock info，应该就可以看到这里的镜像地址已经改变了。这时候我们再来装一个 Portainer 试一下。一般来说呢，改为这个国内的 Dock 源之后呢，它下载的速度应该会快一些的。有了这个，我们就可以在网页中呢来管理我们的 Dock 镜像以及容器了。用这个来管理的话会比较方便一点。这个时候我们的时间是错误的，我们需要到 RBN config 里面修改一下时区就可以了。这里面第三行，这里面第一个就是时区，我们在这里呢选择亚洲。在里面我们选择一个东八区的就可以了，那它这个重庆呢排得比较前，我就选择它了，就我们的时间就正确了。接下来要装这个三把共享，我们在这个里面也可以装它的。这里我等的时间也是比较久的，所以呢也要有耐心的慢慢等一下。这里要输入名字跟密码。之后它就开始安装了，过程是非常的久了，这里就剪辑把它跳过了。装好之后，它会跳出一个三把的配置文件让你修改，但是呢，我们不要在这里修改，因为我在这里修改的话，导致这个字符老是显示错误的位置，所以我这里呢直接点 OK，然后我出去外面用这个 Vim 来编辑它就可以了。具体要怎么写呢？这里会比较复杂一点，我就不在这里讲了。我博客里面有放这一篇这个三把配置文件的超链接呢，你们去看一下那个超链接，应该就会自己编辑这个配置文件的了。那你正确配置好这个 SMB 之后呢，你就可以在电脑的网络中呢访问这台设备中的文件了。现在的这个系统已经配置的差不多了，但是呢，现在它是运行在我的 U 盘里面的，它。速度比较慢一点，我想把它写入到机器本身的内存中，这个 eNMC 中，那要怎么做呢？这里网上别人说用这个命令会比较好，所以我就试了一下，在 RBN 的论坛中呢，也有看到这条命令，所以我就决定试一下用这种方式能不能把这个系统写入 eNMC 呢？它的运行是成功的，是我拔掉 U 盘重启之后，并没有进入这个系统，那这种方法呢，对我来说就是不可行的，所以我还是用老方法。用 root 目录下的那个脚本来把系统写入 eNMC。现在这台系统呢已经可以脱离 U 盘的启动了，所以就已经算说好了。而我已经装好了这个三把，所以我可以共享里面的文件。
而且我也用 Docker 装了一个 QB，这样我就可以用来下载文件了。那这样对我来说就已经足够了，但是我感觉这个系统这样好像很简陋，所有的东西都需要用命令行来操作，那岂不是很麻烦？所以呢，我就把之前我家云上面的那个导航呢，给装到这台系统上面去。具体的操作步骤我同样会写在博客里面，你们这里不用看也是可以的。然后装好之后呢，我就可以像我家云这样访问 IP，就可以访问到这个导航了。虽然肯定不如小钢炮的管理界面，但就是有总好过没有嘛。所以呢，现在有这个导航的界面，我觉得还是不错的。而且呢，里面的一些功能也是会随之带来的，比如说这个可道云在这里呢，也是随之就装好了。还有这个 Nextcloud 也是同样装好了，这里的超级终端也是可以用的，所以呢，这个导航带来了又多了一些功能呢，所以我觉得还是不错的，装了这一个还是可以的。那么对于 Annie 的这个系统呢，我暂时就折腾到这里了。后续如果想到有什么要补充的话，我就写在博客里面，你们有兴趣的话就去博客里面看一下就可以了。然后呢，这次的视频呢，其实花费了很多的时间，因为呢，我需要自己先试成功一次，成功了之后呢，我再把原来的系统给删除掉，然后再重新从头来做一次，因为这样才可以录视频嘛。然后边录制的时候再边写这个博客文章，所以花费了很多的时间。所以呢，希望看到这里呢，你呢可以帮我的视频点一下赞。如果你有什么更好的方法或者什么，可以在评论区里面告诉我，我也可以把它写到博客里面去呢，然后可以告诉其他的人嘛。那么这期的视频就这样了，我们有机会下期再见。